大家好，我叫艾丽，是名营养师，也是一名在抗疫前线的一个志愿者。我们这个视频主要是宣传关于防疫和抗疫方面的一些相关知识。如果说你想了解海外华人的一些情况以及防疫方面的知识的话，欢迎你订阅和关注我们。我们最近在拍摄的一段视频呢，全部都是关于我们之前在前线的一些回忆录。在前线的一些所见所闻，今天我想跟大家讲一段呢，就关于我们当初向中国国内捐赠口罩和手套的一段往事。我们也以此视频呢，对当初对我们伸出援手的所有的兄弟姐妹们，还有好伙伴们，给他们以诚挚的谢意。我们在海外所有的这个关于新冠还有关于国内的知识和资讯呢，几乎全部都是来自于抖音。当初国内刚刚爆发的时候呀，我们实在是可以就是看着干着急，也没有办法，也想做一些事情。正好呢，我的校友李学虎 cousin 呢，他来找我，他说希望我能够配合帮忙捐赠一些口罩和手套去中国。当时我想都没想就答应了，就说好事儿啊，这事儿必须参与啊。刚开始呢，就以为说只不过是捐些钱，然后买一些口罩这么简单。后来真正参与下来之后呢，才知道不是我们想象的那么简单。首先是货源也很难找，好不容易找到之后呢，货运又成了一个问题。由于中国大爆发呀，就是几乎所有的运往中国的这些途径都停了。都停了之后呢，然后我们就想各种办法呀。我就给苏务的小红姐，因为当时我们的这个货物呢是在苏务，所以我给我苏务的小红姐打电话说有没有海运的这个仓位可以回去。小红姐说没有，全部都停了。然后没有办法，我们就找空运，然后先找到了这个阿里巴巴的菜鸟。可是呢，菜鸟它只面对政府，而且呢，它又不接受个人专赠。关键事情是它没有菲律宾这条线，我们让它专机来拉的话，除非我们的量大到了能够让专机来拉，所以的话还要提供海关的 EOR。 所以我们的小伙伴卓尔跟菜鸟谈过之后呢，就决定只好放弃。后来要怎么办，就想起来要不我们转机吧。我们就先后就尝试了日本、韩国、泰国、柬埔寨这些国家，想从这些国家运过去之后再直飞中国。后来呢，挨个尝试之后发现他们也开始停运了。没办法，这下我们就只能说万一它停在这个其他国家卡住在那里，这样更麻烦，我们又只好放弃。然后再想这个我们实在不行，觉得说要不去机场刷脸吧，就是找机场的回中国的这些小伙伴，我们就挨个请人帮忙把这个口罩运回去也行啊。可后来当天菲律宾的这个海关就出了一个政策，说不行，所有的这个口罩不允许私人携带出海关，超过500个全部没收要扣押。这条路又走不通了。我们差点就想到了当时这个马来西亚还有其他国家的华人，就是给口罩买机票，就是把机票买好，然后把口罩放在那个飞机的这个座椅上面，这样子把它运回去。但是实在是每张机票又太贵了，买不起然后实在后来没有办法的情况下呢，我就找到了这个专门直飞这个长沙和马尼拉直飞货运专机的戴总，然后呢请他帮忙问他的飞机行不行。他说他也停运了，但还好后来呢，在戴总的帮助下呢，他帮我们找到了 Kingfisher 呢，在最后关头帮我们找到了，还有就是南航，还有一个 CJ398 那个航班，还有一丁点的舱位，那个舱位还允许。可是那个舱位呢，是必须4号下午5点钟到8点钟之前完成清关，5号的凌晨就得飞。可是当时已经是3号了，那怎么办呀？当时我们只好不管了，拿下这个舱位再说。所以的话呢，拿下舱位之后，马上第二件事情就面临的要给这个货运的这个代理要去给他们付钱。你知道在菲律宾呢，跨海转账是要2天才能到，所以为了避免能够那个款能够及时付到，我们最快最好的办法是必须带着现金去他的银行，然后给他存进去。然后当时是封城的一个时间呢，到
大部分的银行像 Metro Bank 下午2点半它就关了 ，BDO 也是提前关闭，所以的话，我们当时几乎是抱着现金，在银行关门的最后1分钟冲进去，那个样子啊，就是吓得那个保安把手上的枪都握得紧紧的，你知道，就那个。我们那个样子根本就不像去找银行，更像去抢银行的。那个保安把枪紧紧的握着，瞪着眼睛看着我们，这个填单子，然后交钱，然后离开哈。然后离开之后还在后面就松了一口气，说：“哎呀，这些人是进来干什么的呀？”哈，我们几乎是用这种疯狂的、快速的办法，把这个货运代理的钱呢及时给上了。给上之后，以为可以松口气了，结果。晚上的时候收到个消息说，苏务那边的发货方没有给我们65箱的货，没有给他们贴标，没贴标怎么办？跟我们讲的时候，只能说我们在马尼拉的机场贴标，不贴标他就无法正常的运过中国的海关。当时也是着急，连夜呢就把那60多份的标全部装好，然后想好，这个是贴哪个箱子，那个是贴哪个箱子的。我们第2天赶到这个机场的时候，结果本来5点钟才能就要到的飞机，晚了2个小时，结果这个主管告诉我们说，如果你想准时起飞，你只有18分钟时间来贴65箱的标，18分钟贴65箱，我们当时几乎就是手脚并用，飞快的速度找箱子贴，拿胶布一顿狂操作，自己都不知道怎么是自己完成的这个任务。然后呢，终于贴完了，就看着这个铲车呀，把我们的货一铲起来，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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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然后呢，开着送到那个南航的那个飞机的那个货物传送带上面，而且我们亲眼默送着它，我们就这样亲眼默送着它进了那个传送带，让我们呢才松了一口气，说这下终于可以了哈，然后。去买了个冰淇淋庆祝一下，就为刚才那一番操作哈，就吓得还没缓过神来。然后等到这个终于上了飞机之后呢，我们当天晚上就知道他就到了广州的货仓，到了这个广州白云国际机场之后呢，在货仓里要停留1个晚上。第2天呢就要去黄花机场然后黄花机场那边的话，就是当时是陈先生。提前1天跟我们报备说，我们知道广州过来的一批货是不是你们的物资啊？我们说对，麻烦了就非常感谢，当时红十字会就给我们做了免税的这么一个处理就让我们几乎就顺顺利利的过去了。等到了这个长沙海关黄花机场之后呢，就有6个医院专门派车，我们记得当时是湖南长沙一家，浏阳一家。江西新余有一家，然后还有武汉有随州有孝感，还有这个管水，一共我们对专了6家医院，然后这6家医院再派着车把这些我们专送的物资拿走之后呢，我们再打电话跟他们确认他们已经收到了总算是一颗心悬着的心就慢慢就放下了。所以当时就发生了很多很有趣的一些事情，包括我们到处去网罗搜集。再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呢，那个机票的费用包括这个口罩的费用又继续是高涨所以那段时间是一个非常难忘的日子。据说呢，我们是当时菲律宾唯一一个民间方式自己去办捐赠还捐成功了的一个个人和这个小集体也有可能跟我们当时念书念的是外贸，我们对海关单证这些比较熟悉也有关系，也跟天时地利人和以及所有的小伙伴在帮忙也有关系。据说还上了学习强国，那这个呢主要是让我们有点意外今天拍这个视频也是对当初所有的对我们热心的小伙伴们致以非常诚挚的感谢感谢大家共同度过了那样一段日子。我们那段时间那些个时间几乎都在做专赠的一些工作，然后心想着把这些钱花完了然后3月以后我们再挣。结果没有想到呢，3月份我们这儿分成了，就是马尼拉这里就分成了。那分成之后，后来我就开始坦白说，后来我就逃到乡下去了就后来我在封城的头1天晚上逃到乡下去了。后来又因为一些巧合的原因
我就上了前线哈。如果你想知道后来又发生了哪一些事情的话，欢迎订阅我们。我呢继续为大家讲述我们海外的华人华侨能够在疫情当中的一些生活，还有我们的所见所闻。